大家好，欢迎回到宋说新语。今天我们要讨论一篇非常有趣的论文，题目叫在不对称人工自旋冰超导体混合器件中的磁性非互异效应。那这篇论文是由南京大学和紫金山实验室的研究团队共同撰写的。研究内容主要集中在如何通过引入一种新型的人工自旋冰结构来控制超导体中的磁通漩涡运动，从而产生磁性的非互异效应。那首先，什么是超导体呢？那可能导盘朋友都笑了实际上，很多朋友是第一次看我的视频，那我还是得简单的说说超导体就是一种在某些温度下能够完全导电而没有电阻的材料。注意，我说的是材料，没说一定是金属当我们给超导体施加电流的时候呢，它能够无损耗的传导电流，这就使得它在高效的能源传输和磁悬浮这些领域具有巨大的应用潜力。但是呢，二类超导体存在着一种称为磁通涡旋的现象这些涡旋在超导体中呢会产生电阻从而影响超导的性能。那这篇论文中研究团队通过设计一种新型的人工自旋冰结构来精确的控制这些涡旋的运动。人工自旋冰是一种有纳米尺度的这种磁性结构组成的材料，通过调整这些纳米结构的几何形状和排列方式呢，就可以产生各种不同的磁场分布，从而就影响了超导体中的涡旋行为。那论文的核心的创新在于设计了一种不对称的人工自旋冰结构这种结构呢，能够在不同方向的磁场下产生不同的涡旋运动行为，从而实现一种称为磁性非互异效应的现象。具体来说在一个方向的磁场上，超导体呢可以表现出零电阻，在相反的方向磁场下呢，则会表现出有电阻。所以这种现象就给我们理解呢和控制超导涡旋的这个行为就提供了新的这种视角和方法。研究团队通过一系列的实验和分子动力学模拟验证了这个现象。他们发现呢，不对称纳米磁体结构形成的磁核分布在不同方向下的磁场会对涡旋的产生不同的冰渣效应，从而导致磁性的非互异效应。这种发现不仅为这个超导电子器件的设计提供了一些新的思路，也给将来的这个研究打开了一个新的方向。接下来呢，我们会介绍一下人工自旋冰的这个概念解释一下什么是磁性的非互异效应。我们主要呢就探讨一下这个不对称纳米磁体在电阻特性方面的具体表现。估计很多朋友也是对这个感兴趣。首先我们说一下什么叫自旋冰自旋冰这个名字其实就来源于天然冰的结构在天然冰中水分子呢是按照一定的规则排列形成的六边形的晶格现在屏幕上呢是钼元素的结构因为这里边它用的是钼和锗的一种合金每个氧原子周边有4个氢原子形成一个四面体的结构，其中2个氢原子靠近氧原子，另外2个比较远，这种排列呢就称为冰规则。自旋冰是指呢一种具有类似冰规则的这个磁性材料。在这种材料中呢，每个磁性原子或者磁性的纳米结构，也就是说自旋在晶格中的这个排列呢，它遵循呢类似冰中的氢原子的排列规则，就是每一个自旋系统中2个磁矩指向内，2个磁矩指向外，这样就形成了一种类似于冰规则的磁性结构。所以人工自旋冰
Artificial Spin ASI 啊，就是人造的磁性纳米结构，通过呢纳米制造技术设计和制造出来的。那研究人员呢可以精确地控制这些纳米磁体的形状、大小和排列方式，从而在实验中呢模拟和研究自旋冰的行为。人工自旋冰的最大优势啊在于它的可控性。那研究人员呢可以通过外部磁场或者其他手段调节它的磁性结构，从而就可以探索各种复杂的磁性现象。那在这个论文里边啊，研究团队啊就利用人工自旋冰结构呢来控制超导体中的涡通磁旋。他们设计了不对称的人工自旋冰结构，通过呢它独特的这种磁核分布啊，在不同方向的磁场下呢就产生了不同的涡旋运动行为，从而就实现了磁性非互异效应啊。这种方法啊为研究超导体中的这种复杂磁性现象呢就提供了一个全新的工具啊，也给未来的超导电子器件设计啊带来了新的可能性。刚才我们说过多次的磁性非互异效应是吧？接下来我们就探讨一下什么是磁性非互异效应。磁性非互异效应啊，它是指呢在不同方向上的磁场的作用下，涡旋这个运动的行为不同，导致超导体啊在一个方向上呢显示出零电阻，而在另一个方向上呢就表现出电阻。在二类超导体中呢，磁通量啊是以量子化的这种涡旋形式呢穿过超导体，每个涡旋啊包含了一个量子化的磁通量。那这些涡旋呢在洛伦磁力的作用下运动，当我们施加一个外部电流的时候呢，这些涡旋就会运动啊，从而就产生了电阻啊和能量耗散。控制这些涡旋的运动啊，对于保持超导体中的这种无损耗的传导特性啊是至关重要的。那在这篇论文中啊，研究团队呢就设计了一种不对称的这个人工自旋冰结构。这种结构呢能够在不同方向的磁场下形成不同的这个磁核分布，从而对涡旋产生不同的丁扎效应啊。具体来说呢，当这个磁场在一个方向的时候，涡旋呢是比较容易运动，表现成为低电阻；而在相反方向的时候呢，涡旋运动受限，就表现为高电阻。所以这种现象呢就称为磁性非互异效应。那通过这个分子动力学实验的模拟呢，研究团队验证了这种效应的存在。他们发现不对称的这个纳米结构的形成的磁核分布在不同的方向的磁场下呢，会产生就是对涡旋会产生不同的丁扎效应，从而就导致了磁性非互异效应。所以这个发现呢，不仅为我们理解和控制这个超导涡旋行为提供了新的这个视角，也给开发新型的这种超导电子器件呢开辟了这种新的可能性。另外一个呢，就是我们前面讲过的叫不对称纳米磁体的它这个电阻特性。我们具体的看看不对称纳米磁体在电阻特性的表现。研究团队通过设计不同的几何形状的不对称的这个纳米磁体，就形成了独特的磁核分布，从而就影响了涡旋的这个运动在实验中研究人员呢是制备了3种不同的纳米结构一个是 S1 部分呢是由对称的纳米磁体组成。那这些纳米磁体形成的磁核分布是对称的。S2 部分呢就是几何上和 S2 相反的不对称纳米磁，就是 S2 部分呢是由对称的这种梯形纳米磁体组成。梯形这些纳米磁体呢形成了不对称的这种磁核分布。S3 呢就是几何上与 S2 相反的这种不对称的纳米磁体，这些纳米磁体呢就形成的磁核分布和 S2 相反。所以在这些结构中呢， S2 和 S3 部分的这个不对称纳米磁体呢就表现出
显著的磁性非互异效应啊。具体来说呢，就是在 S2 部分啊，当施加这个正磁场的时候呢，涡旋呢是比较容易运动，超导体呢表现出低电阻；当施加负磁场的时候呢，涡旋运动就受限了，超导体就表现出高电阻。那在 S3 部分呢，情况恰好相反啊。当施加负磁场的时候呢，涡旋呢比较容易运动，超导体就表现出低电阻。当施加正磁场的时候呢，涡旋运动受限，超导体呢就表现出高电阻。所以这种现象就说明呢，不对称的纳米磁体结构能够通过改变磁核分布来精确的控制涡旋的运动，从而实现呢对超导体电阻特性的调控。所以这种控制手段啊，给设计电子超导器件就提供了一种思路。比如说我们可以开发呢方向敏感的这种超导二极管和其他的这种可编程的这个超导器件这是论文中的几个图片，我们简单看一下它的介绍和总结。我们看实验中使用的关键图片啊，那么图一里边就这个样品的结构给大家看一下图一就展示了样品的整体结构。样品呢包括4个部分分别是 S1、S2、S3 和 REF 部分。S1 部分它是前面说过是由对称的纳米磁体组成。那 S2 和 S3 部分呢是由几何形状相反的这种不对称的纳米磁体组成。REF 部分呢为对照组 reference 它就包含裸露的这个目褶的超导波膜。所以图 A 它就展示了样品的光学图像照片，可以看到样品被分为4个部分，每个部分都具有不同的纳米磁体结构。图 A 显示了样品的光学图像，可以看到样品呢被分为4个部分，每个部分呢具有不同的纳米磁体结构。那图 B 到 D 就展示了各部分的扫描电镜的图像，就 SAM， 可以清晰的看到纳米磁体的具体的相貌。图 G 最下边这一排就展示了各部分的磁力显微镜，就 FMM 的这个图像，可以看到不同的纳米磁体的结构它形成的磁核分布。那图2刚才给大家看过，它就是这个磁性非互异效应的展现在不同的磁核状态下呢依赖于电流和磁场的这种耗散电压。图2的 A 到 C 这3个图呢就展示了不同磁核状态下的这个实验结果。黑色的实线呢就表示微伏的电压标准提取的临界电流曲线，这个白色实线呢表示对照组部分的临界电流曲线。可以看到S2 和 S3 部分的不对称的纳米磁体在不同方向的磁场下呢表现出显著的磁性非互异效应。那图3呢就展示了分子动力学的模拟结果和实验结果是一致的。图3的 A 到 C 上面一排就展示了不同结构下临界就模拟的临界电流的曲线。中间这一排图3的 D 到 I，D 到 I 吧，这2排就展示了涡旋在正负磁场下的运动行为。我们可以清晰的看到不对称纳米磁体是如何影响这个涡旋运动的，从而导致了磁性的非互异效应。所以这篇论文的总结呢是这样的通过这篇论文我们可以看到不对称人工的自旋冰结构在控制超导体涡旋运动方面的一些巨大潜力。这种结构不仅能够实现磁性的非互异效应还给将来设计超导电子器件呢提供了一些新思路。那么未来的研究可以进一步探讨这些现象在不同的磁场和条件下的表现，给实际应用奠定基础。我现在看到这儿很多朋友可能想LK99 是不是这个材料也能做成纳米形状的精确控制呢？那这个恐怕路还很长。好在呢，我觉得戴院他们呢做出了纯净的晶体，也许可以
试一试呢，是吧？好的，感谢大家观看本期的视频啊，希望这篇论文呢能够激发大家对超导体和自旋冰这个结构的兴趣啊。这个话题呢，我也是第一次讲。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啊，请点赞订阅，并在评论区呢分享你的看法。我们下次再见，拜拜。